不断喷洒消毒水，桃园某幼儿园进行大消毒，因为里面有2个孩童确诊，350名师生紧急采检，令家长们十分担忧。因为小朋友没有打过疫苗啊，所以是担心小朋友啊。家长来接的家长顺便采检。幼儿园新增的确诊者是2姐妹，按18530和按18531。姐姐22号出现流鼻水、喉咙痛，妹妹则是25号出现喉咙痛症状。2姐妹采检后双双确诊，但如何感染还不清楚。另外，桃园龙潭也新增1起源头不明个案，按18514是58岁退休人员，在22号出现发烧、咳嗽等多种症状，经采检确诊，匡列接触4人居家隔离。2起案件指挥中心不敢大意。桃园的案例大概就是刚才讲有3位。是我们现在会比较关心的，是目前它的关联性还不明。25号新增本土13例，境外25例，摊开数据看看，从22号82例连4天大幅度下降，剩13例，看似趋缓，但前台大医生林世璧认为这是暴风雨前的喘息。这些足迹你要跟我说完全没有一例传出去，我觉得你可能太天真了一点。专家黄高斌也说，今明2天是关键，若筛检阳性多就要剉雷弹。医师周百千认为，春节还是要尽量避免不必要的社交活动。本土疫情个案越扩越大，短时间想清零恐怕十分困难。记者陈正茂、周天杰、杨宗彦桃园台北报道。